大家好，我是胖妈咪。生姜是日常生活中常用的一种调味品。买回来的生姜，如果吃不完放在那儿，不是腐烂变坏，就是变得干巴巴的，最后就被可惜的扔掉了。今天在这里就给大家分享正确的储存生姜的办法，非常的实用，快跟着视频一起来看看吧。第一种方法，沙子保鲜法，这是我们这里姜农最常用的方法。首先准备一些潮湿的沙子，把生姜埋入沙子里就可以。用潮湿的沙土来保存生姜，放到来年价高了再卖，生姜依旧会保存得非常新鲜。这个方法也是最简单最实用的一种方法。如果家里没有沙土，还可以用下面的这些方法。把生姜放入清水中，可以把大块的掰成小块，更方便清洗。然后加入一勺食盐，食盐有很好的杀菌消毒的作用。把每一块生姜都搓洗一遍，然后再用清水洗干净即可。生姜洗好以后，放入篮子里，控干表面的水分，这一点很重要。把生姜晾至表皮非常干燥的状态。接下来这种方法是大米保存法，把处理好的生姜埋入大米中，这样不仅可以使生姜长久新鲜，生姜还可以让大米不生虫。密封阴凉处保存即可，这也是家里非常实用的一种方法。还有一种方法是冰箱冷冻保存，把清洗干净的生姜切成薄片，装入一个干净无生水的保鲜盒里，密封放进冰箱的冷冻室。千万不要把整块的生姜冷冻，因为这样在解冻的过程中，生姜很快就会腐烂坏掉。切成姜片也可以切成姜丝，就非常方便了，吃的时候只取需要的量。以上就是家庭保存生姜的几个小方法。您还有什么储存生姜的小妙招呢？欢迎留言讨论。再给大家说一下，如果大家平时就买了这么一小块，千万不要放进冰箱冷藏，那样会加速生姜的腐烂，只需放到家里的通风处保存即可，1个星期都不会坏掉。平时常吃一些生姜对我们的身体有很多好处，但是吃生姜也有一些小禁忌，不要和韭菜、芹菜、兔肉同时吃的时候，最好是带皮吃，吃姜不去皮，凉热两相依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我的视频就点击我的头像添加关注，谢谢您百忙之中的观看，咱们下次再见。